你好，我是陈天。我们今天来继续学习如何在 Rust 下面打造跨端的应用。我们到目前为止，Deluxus 的这个 Hacker News 的 App 已经做了3讲啊。然后在上一讲里面，我们完成了就是这个页面里面左边的 Story List 的渲染。那 Story List 的渲染本身是比较简单的，对吧？当这个页面一打开之后，我就从服务器端拿回来一个story list，然后把它展示在这个界面上就可以了。然后今天我们要讲的内容呢，就是属于做前端应用，可能就是一个相对比较固定的 pattern。不管你是用 Dexus 还是使用，像这个 Laptops，大家都是，或者甚至像 React，或者是 SolidJS，就基本上大家差不多都使用相同的处理的方式。那就是我们左边这一部分是展示 Story List，但是右边这部分呢，是根据左边这部分的用户的行为而具体去展示。而当用户点击这个 Story List 的 Comments 的时候，我们才打开右边的这个界面。我们可以去Dexserve，然后目前我们的这个界面这里是什么都没有，对吧？就我点了这个也没有任何动作。那我期望的是，我点了它之后，这边能出现对应的内容。那所以，我需要为这个 comments，就这里应该是一个 comments 啊，我要为它去设置一个component，然后这个 component 呢，我先把它写进来，component fn comments 啊，这个 component，它有一些状态，然后这个状态可以决定它显示什么。假设我现在就是只是一个这样的这个结果，那当我加载之后，无论我这做什么，它都是展示的是这个状态，对吧？所以我需要有一个这个 enum 来描述，它当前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啊？derive。debug，clone，然后这是一个叫 pop enum，comments state，对吧？我可以有一个状态是就是init 或者是 unset 啊，我这里给它放了一个这样的这个东西，然后还有一个状态是 loading，对吧？然后再就是有一个 loaded。那 loaded 这边呢，我需要放一个 story 的 data。这个 story data 之前我们看到就是它有 item 有 comments，对吧？然后我们也提供了相应的方法去 get story comments 的时候，去把这个item 和对应的这个 comments 都给它拿出来。好。然后这个东西就是这个 comment state，它是贯穿于就这个东西，它是贯穿于这两端的，就这端可以对它进行修改，就一开始它的状态是unset，对吧？然后有人点了之后，那这个上下文就会把它设置成loaded，我们把这个数据结构给它拷过来，这个数据结构我想说什么意思，对吧？这边点了那个 load comments，点了那个 comments 之后，它的状态首先会变成 loading 啊，因为当时正在拿。拿完了之后呢，状态就会变成loaded，
然后有这个 story data， 然后这个 story data 就把它就对里面的这个 comments 做相应的渲染，对吧？这是这里就是需要的部分。 OK， 好，那我们来看这个东西我们怎么样去处理。那首先就是因为这个 comment state 它跨越了stories 和这个 comments 这两个 panel， 所以我们应该在它们之上的那一层去建立这个共享数据。然后如果要建立这个共享数据呢，在这个 Doxas 之下，我们可以使用provide。对，这里举的一个例子是你的这个 mode， 对吧？这个 app 是 dark mode 还是那个什么 mode？ 就像这种 share state， 你作为 props 传过去的话，会。也可以，但是会比较麻烦，因为有可能你到这个 component 的这个 tree 的比较深的地方，你才需要这个 share state。所以一个比较好的方式就是我去 use context provider， 然后初始化一个，然后在需要的地方，就是任何 component 里面，我去调这个 use context。这是第一步，就是所以对于我们这个应用来讲，就是他们两个的上一层，也就是在 app 的这一层，我去 app 这个 component 的这一层，我去 use context provider 设置这个 comments state。 然后呢，在 story item 下面，我们需要有一个处理一个 event。 那这个 event 呢，它里面去做几件事，一个是获取 comments， 然后去修改这个 comment state， 就当获取成功了之后，我把这个 comment state 修改，然后一旦修改完成的话，那这个 component 会根据 comment state 的状态做不同的渲染。那修改完了之后呢，这块就会相应的被渲染成那个 comment state 的这个 list。 好，那有了这样一个思路之后，我们就可以首先在app 这层，我可以去 use， 不是 use， 是 use context provider。 然后我一开始给它创建一个这个 signal new common state and set， 这是我去 use 的，就是它应该是一个 signal， 是吧？然后有了这个signal 之后，那么我在 comments 这边，就假设现在这个东西已经有了，那 comments 这边我需要拿这个 comments state 等于use context signal comments state， 对吧？然后呢，我需要去 match 它的状态。这里我应该是可以直接 match common。state， 我不知道这里为什么就是它没办法给我提供这个完整的上下文。好，这个东西可以先不要了。这里 loaded， 的这一块我可以去使用，这里可以 use story comment， 这里我把它改过来吧。 story， 想一下，这里我们干脆就叫它 comment， 然后这里就用一个一个的 comment 吧。然后这个 comment 我看怎么样去展示 news。
好，一个 comment 里面我给它放一个这个东西，我就不做 reply 了。对吧？然后这个 comment，那我首先需要有一个 span，对吧？然后这个 span 是，span，这个应该是 comment by，然后 comment time，然后后面有个 next，反正我们就先照着这么去写吧。然后接下来是这个 p，这里我们用 div 吧，这里不需要 footer，然后。div 的话就很简单，我就是 comment 的 text 就可以了。然后这里面它是可以有，我印象中这里是可以有，对，这里面是可以有。DOM 的，所以我需要去让它是，Deluxe inner HTML。就假设里面是 escape，对，这里有一个 HTML escape，就如果你里面这个东西是可以是 HTML 的话，那么你可以这里声明它是 dangerous inner HTML，这里不需要打括号了。那这个 story comment 我们就有了，然后这块儿我们可以让它 use story comment，所以当它 loaded 的时候，我们好，我们可以直接拿它的，这个 comments，对，OK，那接下来就是。我在 story item 这边，这个 A，我需要去使用 event，我需要使用 on click，然后去做一些事情。这里我可以使用 on click move，然后这个 event，我并不需要，但是我需要让它 prevent default，对。我这里加一个 prevent default move 这个 e 我不需要，然后 move 进来之后呢，我们打印一下吧，move 进来之后，我们 load comments。load comments 这里，我需要拿它的这个 comment state，因为我要去改这个，
comment state， 对吧？所以我说 let comment state 等于use 它，然后这个 comment state 需要引一下。应该是 super use super comment state。 好，onclick 需要加一个 load comment state， 我需要把这个 comment state 传进来。然后我这里需要有一个cache of the already loaded comments， 所以我这里需要有一个就是这个动作只有在点击了之后才完成，我们叫它 full story， 然后 use signal， 我们创建一个 signal， 然后这个 signal 返回一个，它是一个sum， 我们叫它 option story data， 对，然后把这个东西也传进去。然后当然我们还需要传这个story 本身，然后这个 story 我们可能需要去 clone 一下。好，然后load comments 我们可以写一个，这应该是一个 async function load comments， 然后我需要 comment state， 然后需要 full story， 我需要这个 story。首先是这个，就是首先我们看这个 full story， full story， 我把它 reference 拿出来之后，我看它这个里面有没有数据，对吧？这个 story data 有没有？如果有的话，那么我就可以把这个 comment state write， 就把它放一份 clone 一份放到这个 comment state loaded， 所以这个地方它需要是 mute， 这个 full story 也应该是需要 mute， 这是如果有，对吧？ if already loaded just changeComment state and return、啊、然后如果没有的话 if no set comment state to loading and fetch comment、啊、这个就很正常了。然后这里我需要使用 comment state write 等于这个 loading 的状态。然后这个 story data 的话，我可以使用 get story comment， 这个我已经写好了，然后我直接去引，然后把这个 story 传进来，完 get story comment， 对，我直接把它传进来，然后这里需要去判断一下 if let OK。如果这个 story data 有就是拿成功的话，那么我去做这个 full， 就首先 comment state 我要把它变成 loaded， 然后 full story 我要把它放成这个 story 的 data。
然后这里啊，这里没有定义。这两个不需要了，这一段也不需要了。OK， 我们看一下这个应该点一下 loading， 对吧？刚才看到有一个 loading 的状态，然后打印出来是这样一个东西。感觉还不错。这每个 article 我们可以给它一个top 是8。leading 是4。border B。然后 border B200。看一下，M 是啊，哎，那我要 P 吧。好，这样每一条有一个这样的分隔线，对吧？然后这个都有相关的这个数据。我们这个完成的还是异常的轻松哈，然后我们再看一看，就是这里还有什么可以改进的地方。首先是 UI 这边这个 App 下面有 Stories 和 Comments， 我们不如把这个叫。这个 component 的结构我们稍微这个叫 comments， 然后这个叫 stories。 好，然后这边也相应的把这个 stories 我们给它放到这里去，就所有跟 stories 相关的 component 我把它聚合在一起，然后这里 pub 一下，然后所有跟 comments 相关的我也给它聚合在一起，然后这就意味着我需要做一些引用，然后 story 这边 get top stories，在这里做一下引用，然后 mod 这边的话有一些东西就不需要了，这里需要引一下 stories 和comments 这边需要 pub， 引一下 stories， 引一下 comments。好，那整个结构就更加清晰一点。Mod 这边就只是一些数据结构和App 的这个 Component 的声明，然后 Comments 这边处理Comments Component， 然后它会根据当前的这个 Comments State 来去决定我的 UI 究竟要显示什么，对吧？那这个我觉得是 Rust 下面就是做 UI 比较爽的一点，就是你可以使用 enum
然后 enum 的各个状态，因为 enum 里面有些地方它是可以加数据的，对吧？那你可以把这些状态都放在这里。嗯，然后 story 这边的话就是一开始加载的时候我把所有的这个 story 拿出来然后放在这里。对，然后 resource 我可以像这样去处理吗？ expected function 不行，所以只有 signal 可以直接去那样去处理。好，然后 stories 也可以去 write， 只能 read 呀。try read and wrap borrow， 所以我如果要 write 这个 story 该怎么办呢？现在我们没有这样的需求，对吧？那我们就加载一次。那假设要分页的话，我需要加载多次，那这里可能需要就是一个具体的这个处理。然后我们拿到 story 是一个 resource， 所以我需要去 read 它。然后这里虽然是 read and check 的，但是就是这个会 subscribe current scope to the signal。那这里就这个 method 是 save， 要 sporing check is done at runtime， 对吧？好，然后拿到它里面的数据，我可以根据就是拿到的什么，比如说是错误的话，我就给它一个错误的信息。如果还什么都没有的话，那我去给一个这个 loading 的这个状态，就比如说一开始。这里是这样子，这块 comments 这块一开始 unset 的时候，我可以啥都不显示，对，我可以啥都不显示，这样就。只是这个 loading story， 然后 loading story 这个状态其实我们也可以给它显示到特定的位置，对，当然这个就是我们如何去更好的去处理一个问题了，对，就是纯 UI 的东西我们就不详细去介绍了。好，然后 story item 这里这个需要特别注意一下，就是当我渲染的时候，我第一次渲染我就只把这些东西渲染出来，我并不对每一个再去拿它的 comments。 然后每一个数据渲染的时候呢，我要去，因为我要去改这个 comment state， 所以我要把它拿出来。另外一个就是我在这里可以放一个 signal，然后这个 signal， 它是就是处理这个数据有无的问题，一般我们可以用这种方式去处理这种就是我可能只有在做了特定操作才需要加载数据，的情况。对，这里如果我不去 cache 它也可以，对吧？我可以。待会儿 commit 之后然后再做一个不 catch 的版本。不 catch 的版本就是每一次我点这个 comment 的时候我都需要去拿一下这个点这个 story 的时候都要拿一下这个 story 下面的 comments。然后另外一个重点就是每一个元素都有事件，对吧？你可以使用
Doxas 提供给你的这个 Event Handler， 那么这个 Event Handler 会提供一个 Event Object， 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Event Click on Story with Event。好，在这里，哎，什么情况？哦，就是加载的有点慢。我们把 Inspector 打开，然后这里我点一下，你可以看到，这个 info 的这个 debug 这个 tracing。它被 subscribe 到UI 这一侧了，所以就在Chrome 的 console 里面打印出来的。然后你可以看到它这里说 click on story， 这个 story 的名字是 design a Lego array with event， 然后这个 event 本身呢是一个 UI event， 然后这个 UI event 里面有它的 mouse data。有它的 modifier， 有 triggered button 就是这个 button 的，我不知道这个 primary 是哪来的，但是对这个信息好，然后在这个 onclick 里面呢，我们去 load comments， 然后这里就是提供了一个cache， 就像我刚才说的，这个 cache 其实可以不要，我们待会儿试一下，就是不要这个 cache， 怎么样去处理，其实更简单一些。然后这个 cache 如果有的话，那么我就直接把这个 cache clone 一份给这个comments state， 否则的话我就。让 common state 进入到 loading 的状态，然后去 get 完了之后，把它写到这里去。好，那我们把这个代码先commit 一下。feature support comments load。如果说这里我不做这个 cache 的话，我可以把它删掉，然后这里也不需要这个状态，然后在这里我也不需要这个状态，然后这里也就没有无所谓这个东西，然后最后我拿到这个 story data 之后，我就可以直接去。有 load comment 的时候实际上就。甚至 load comment 我都不用放到一个函数里面，我这里就可以直接去对这个 comment state， 就是这三句我就直接可以放到这里。但是这里这里是一个 async 的状态，所以我还不能直接去这样处理。有意思，我如果这里 async move 一下呢，这个 story 需要去 clone， 然后这个 common state 我需要把它声明成 mute out of story， 那我这里let story 等于 story clone， 好，我可以简单的就这么去处理，然后这个 load comment是在这个 onclick 的事件里面，我可以返回一个 asynchronous 的这个 function，
好，我们 DX Server Pod Reload 看一下。可以看到这里会从，就是这些逻辑跟刚才一样，如果我再点它的话，它会重新再 load 一下，对吧？虽然 load 的速度就很快了，但是它还会重新做这个事情。所以这两种方式我们都可以去使用。我可以这样，我把这个函数整个还原回去，然后这块我给它声明成allow unused。好。然后这块的代码还是保持我们精简的这个代码。然后这块我也给它还原回去，这样大家可以看，就是你喜欢哪种方式，都可以的。然后这里这个 comments state 需要是 mute， 对，有两种方式都可以。然后反正这个就是你在这个上下文里面去 use 一个 signal， 然后给一个 sum， 或者是 none， 然后在它的事件里面再去填充这个东西，这是一种很典型的前端的使用的技巧。对，好，那我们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Feature use async directly inside event handler。 Git tag story comments render story comments is on click event。 好，那我们今天主要的内容就介绍到这里，然后对大家可以，如果对 Deluxus 有更多的兴趣的话，就可以完整的把这个文档看一遍，然后它也有一些 cookbook 呀 CLI 呀，然后这些东西。那我今天做的这个项目，就你也可以去看，就是它的这个这里的这个介绍。然后我觉得这个介绍写的并不是特别的好，对，我觉得它这个代码，无论从结构呀各方面，就可能不如我放的那个代码这么容易明白。好，但是它就是你听完我的这个介绍之后呢，你再去看一下它的这个 guide， 可能会有更多的收获。然后如果你对Deluxus 感兴趣的话，可以更多的阅读这里的文档以及 Deluxus 的就是 docs.is 下面的内容。另外要注意一点的是，就是 Deluxus 在思路上，就在我们做事的这个思路上跟 Laptops 其实是很相似的。所有的前端其实都是大同小异，就是如果说你对某一个前端的框架有了一定的了解之后，你去理解 Deluxus， 理解 Laptops 里面的这些内容会方便很多。所以如果对前端感兴趣的同学的话，可以花一些更多的时间在这上面。另外如果你对 Laptops
感兴趣，然后想使用 Laptos 做一些事情的话，那就是你可以自己去看 Laptos 下面的文档。我也不知道最终这两个就是应用最终谁会胜出，但是就这两种就是我觉得都挺好的。我个人更喜欢 Deluxus 一些。好，那今天的内容我们就介绍到这里。这也是我们对 Deluxus 的这个完整的介绍。好，那今天我们对于 Deluxus 的介绍就到此为止。我们总共花了三小节的内容，来完整的构建了一个 Deluxus 的前端的应用。希望这个让你就是对 Rust 如何做前端的应用有了更深刻的认识。那从下一堂课开始呢，我们开始使用 Tori 来做这个客户端的应用。那 Deluxus 其实也是可以来做客户端的应用的话，那大家如果感兴趣，我可以给大家布置一些作业。我把这个放大一点，我可以想一下哈。首先是尝试把这个应用改成一个就是 desktop 应用，一个简单的，就不需要任何desktop 的，就你不需要带任何 desktop 的这个，就只是把它分个皮儿，然后能原生的跑起来就行。那第二个就是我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就是我们实际上这儿还有这样一个 component， 对吧？构建 send component， 记得可以使用 dx translate。放在右侧 comments 下面，就我们只需要把它放下去就可以了，就放在这个地方。就是这个 send 组件啊，这是我想让你去做的。你不需要有任何的动作，因为现在这个 Hypernews 的 API 它就是一些读取的 API。当然你也可以，你可以这样，就是 send 去修改它本地的这个 comments 的这个状态。对，可以这样做。那如果这样做的话，那个 cache 就有意义了。cache 相当于是一旦有了之后，它就不会再从远程去读了，然后你这里 send 的那个东西可以 push 到 story data 里面的那个 cache。 右侧我们下面。好，第三个作业就是为这个 Hacker News App添加 header footer， 这也是两个就是比较简单的 component， 更多的是想让大家去熟悉 ISX 语法，对吧？你只有多写，然后多遇到各种各样的问题，你才会就是对它有更熟悉的这个状态。我觉得这个就差不多了。如果你对此就是你还想做更多的事情的话，那你可以去自己构建一个 to do MVC。 那这个
尝试也是非常有意义的，因为 ToDo MVC 里面有很多内部的状态，你可以，你需要去思考我如何去设置这些 signal， 然后哪些 signal 是要放在更高的层级，哪些 signal 就放在这个当前 component 的层级，然后 signal 和 signal 之间的关系啊，这些都是你需要去考虑的。如果你觉得这还不过瘾的话，你可以就是 ToDo MVC 去处理的这些 ToDo item， 你使用 Server Function 去处理ToDo item 保存和更新 ToDo item 啊。这些内容足够大家做花不少时间去做了。那这些作业都是可选的。就是对那些在 Rust 下面做前端应用感兴趣的同学来讲，你可以来做这个作业。好，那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谢谢大家。